家好，欢迎收看可可读课本，我是你们的可可。今天我为大家朗读的课文是九日月明，希望大家能喜欢并支持我，为我点赞。九日月明，日月明，田地蓝，小大街，小土城，二人同，三人众，双木林，三木深，一人不成众，独木不成林，众人一条心，黄土变成金。谢谢大家，记得要关注可可读课本。